夏天又到了吃玉米的季节，趁着现在给大家分享一个保存新鲜玉米的好方法。用这个方法保存出来的玉米放上1年，玉米的口感跟新鲜的一样好。大家好，这里是百变小厨房。这个时候正是玉米大量上市的时候，这个时候的玉米不仅口感更佳，而且价格也非常的便宜，营养也是最好的时候。像我们这边现在玉米是10块钱6个，不知道你们那里现在多少钱一个呢？或者是多少钱一斤呢？虽然说现在玉米基本上1年4季都能吃到，但是呢，这个季节的玉米是其他时节无可比拟的，因为玉米的应季时节就是夏季，所以说这一个季节的玉米不仅营养更加丰富，口感也更好，玉米也更饱满新鲜，所以每年我都会趁着这个时节多保存上一些玉米，这样一来放在冰箱里面慢慢吃，一整年都有吃不完的新鲜玉米了。但是我们发现玉米虽然好吃，却一点都不好保存。生活中很多朋友在保存玉米的时候，要么直接把玉米放到冰箱里面去冷冻，要么是进行焯水。像这2种方法保存出来的玉米，不仅口感发硬，颗粒干瘪，不仅颜色也变了，营养成分也流失了一大半。今天教你正确的保存玉米的方法，放1年，玉米还和新鲜的一样好吃，饱满不干瘪，营养也不流失。首先，很多朋友在保存玉米的时候都喜欢把它的外皮扒掉，其实这个做法就错了。我们只需要把玉米它的顶部切掉，还有根部多余的地方切掉就可以。因为玉米壳就像是咱们玉米上面的一层保护膜一样，可以保证咱们玉米粒不干瘪，不脱水，而且营养成分也不流失。这个时候我们只需要把玉米表面比较老、比较脏的这几片叶子扒掉就可以，其他地方的叶子一定要保留在上面哦。并且我们在煮玉米的过程中，上面留上一点叶子，可以让煮出来的玉米更好吃。把它剥成这个样子就可以了，让玉米被几层玉米壳紧紧地包裹起来。所有的玉米全部这样处理好，我们把它放进盆子里面，接着往里面加入5大勺食盐，千万不能只加1点盐哦，只加1点盐基本上没有任何用处。然后往里面加入足量的清水，水要加得越多越好，让水把所有的玉米全部浸泡起来。我们用手轻轻地去按压一下，玉米能轻轻地浮在水面上，并且能按压到水里面，像这样水的量就已经够了。因为咱们的玉米它的密度比较低，在水里面会浮在水面上，所以说如果我们不用手去碰一下的话，很难知道水量是不是够了。接着找一个比较厚重、比较大一点的这种盘子，将它倒扣在玉米上，让玉米在高浓度的盐水中浸泡10分钟。因为咱们常吃玉米的朋友都知道，玉米须子上面经常会有一些虫子和虫卵，还有虫便便。尤其是我们的玉米壳没有扒完，所以说呢，一定要把它放在盐水里面浸泡浸泡。如果有虫子的话，虫子就会浮在水面上了。时间到，我们现在把盘子拿开。这个时候我们把玉米须的这一头往水里面轻轻的按压，来回的晃动几下，这样可以更好的清洁到玉米的内部。哇，可以看到现在的水里面非常的脏，有一些虫子，还有一些不明物体。接着再换一盆清水，将我们的玉米彻底的清洁干净。完全洗干净的玉米现在控水捞出，放在盘子里面备用。这个时候锅里面加入足量的清水，然后加一点点食盐，这一次盐要加少一点。接着准备一袋咱们家里面的食用小苏打，这种食用小苏打平时可以用来清洗瓜果蔬菜，而且它还是一种食品添加剂哦，量不要太多。接着我们拿一个勺子搅和搅和，把食盐和小苏打充分的溶解在水中。
这个时候再把我们刚才洗干净的玉米一个一个的放到锅里面，放2个提前洗好的鸡蛋进来，盖上锅盖，开最大的火来煮，煮开后再煮上6分钟的时间。加了食用小苏打还有我们的食盐，可以让煮出来的玉米更加的鲜甜多汁，而且颜色也更好看。尤其是咱们的食盐，俗话说得好，想要甜加点盐。煮的时间不能太长也不能太短，6分钟刚刚好。这个时间刚好可以把我们的玉米完全煮熟。煮好的玉米我们把它放在菜板上，加玉米的时候大家要注意，一定要玉米须的地方朝下，要尽量把玉米里面的水分全部过滤出来。我们都知道，不管保存什么东西，水分是大忌，水分越少，保存的时间越长，所以要尽量把其中的水分控干。控干水分后，我们还需要将玉米放在这里，把它的温度完全降低，将玉米完全晾凉，才可以进行保存哦。千万不要在还是热的情况下去保存，那样保存出来的玉米不仅保质期不长，而且后期口感也会受到影响。当玉米完全冷却之后，现在我们就可以进行保存了。取出家里面的保鲜膜，然后将玉米放在保鲜膜的中心处，将它用保鲜膜紧紧地包裹起来，一边包裹一边把里面的空气尽量的按压出来。除了咱们玉米的中心处，像玉米的两端，我们也要将它进行封口，让玉米尽量处于一个特别密封的状态，这样空气就进去不了了。所有的玉米都以这种方式全部包裹起来之后，这并不是最后的操作哦，还有一步特别关键、特别重要的操作。取出家里面的保鲜袋，不管是保鲜袋还是保鲜膜，都具有很好的密封性以及保鲜作用。把包裹好的玉米放到我们的保鲜袋里面，再进行保存。这样一来，咱们的玉米上面就有了2层屏障。玉米比较多的，我们可以2个2个的装为一袋，然后将里面多余的空气挤压出来，再把我们的保鲜袋进行封口。这样分装成一小袋一小袋的，那么我们在后期吃的过程中，吃多少拿多少，也不会影响到其他玉米的保存了。全部装好后，我们把它放到冰箱里面冷冻起来。咱们的玉米壳就是玉米上面的一层保护膜，以这种方式处理过的玉米，把它冻在冰箱里面保存，放上1整年啊。当我们再取出来吃的时候，口感还是和新鲜玉米一样，不用担心它的玉米粒会变得干瘪，甚至是变色哦，营养也不会流失。而且取出来之后，我们只需要放到蒸锅里面蒸上几分钟，或者是煮上几分钟的时间，让它再次回热，就可以直接吃了。吃起来口感和咱们的新鲜玉米一样，而且呢不干瘪，颜色也不会变。除此之外，我们在每一次需要吃的时候，也可以把它取出来之后不用解冻，直接用刀把它切成小块，用玉米烧鸡也是非常不错的选择。所以说呢，大家可以在这个玉米大量上市的季节，以这种方式多储存一点玉米，将它保存起来，之后随吃随取，非常方便呢。也希望今天的分享能对你有所帮助。那好了，我们今天分享就先到这里了，感谢你收看，我们明天不见不散，拜拜。